大家去吃一间面疙瘩，隐藏在这边的地下室。店里满满都是在地韩国人，面片汤是来韩国必吃的美食之一。我们点了12900韩币的套餐跟 LA 排骨，套餐 CP 值超高，2人份面疙瘩，还有牛肉海带汤，以及一大碗煮粥的配料。面片汤在一片红彤彤的韩式料理中是难得少见的清淡口味，完全就是我最爱的那种。面条有粗面也有面片，口感形状不同，但是都 Q 弹好吃哦。里面还有大的牛肉块 LA 排骨。就是那种我们一般外面吃到的是老年糕的味道，有一点辣。吃完面疙瘩，用多余的海带牛肉汤捞起之后就可以煮粥啦。到5分钟。Yes, 3, 5, OK。也是我喜欢的口味哦。看现场这么多韩国人来吃，就知道这间绝对值得来。想知道地点留言给我，我传 Never 给你哦。